木头他妈都没有剪，像我们国内的都。这是外国的卖工具的，哇，全是英文 English。换鞋吧，你有鞋吗？有。那个不。铁头的。劳保鞋不行，就是这头的吧？那大铁头，铁头啊，是铁头啊？啊，那没问题。哦，我没有。没有，那先拿上鞋。铁头的没事。赔几个呀？一个就妥了。你要是铁头鞋就没事。我这专门他们给我说中我没。他也不跟我说，哎呀，我这中介不行。我说他没说。我去。他说我得给中介说一下，我给他发个清单，让他给后来的人说一下。那因为国内的工具不是说工具啊，有一些能买的，像老秦还戴着手套，戴着啥？鞋，你看看，不要戴手套了。啊？你看啥样？我没戴手套。哦，那是为哪要戴？戴那个保护。我他妈抹黑不成，抹黑不戴。要戴个保护啊，不然太磨手啊。抹黑不戴，我让他们烧死。木头也不行。还是戴上点好的，你戴这真说啥呢？你戴习惯了就戴住，你要是说来了伺候的，那给了他们一包。我拿了一包，我给了他一束。他们给我说来了，买手套，买了我回来，再往手套上戴，那给你，还有那给你。这样准备。这国内的卷尺都没锤子带你有吗？过来了。锤子、锹把你现在哪一下？肯定有。今天来买工具，刚才去一个洋人超市 ，Super， 这也是一个洋人超市。这是五金店，另外一个小的五金店。这好看。你扯什么了？啊，没卡。行，拿3个得了呗。这行了。看你们吧，他这种卡扣是自调节的。哎呀，给大家开一下买的工具，3000多纽币，就这点东西。手电钻，夹头手电钻，手提锯，锯线锯，灯，充电器。还有那个瓦斯枪，还有这个包里面锤子、小工具，3000多纽币，多少人民币大家自己算了。